欺哄于盟，比见弱小，事权入善，以富压贫，地利治昏，犯者反行属物平安，偃月快刀，毫不留情。见公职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，罪障万身。金银财宝，善财善舍，大事须弥，佛家一闻。贪嗔痴爱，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，强困真人。克己峻言，难处下手。文恶庄容，闻道明聪，纯阳喜茶，心存未尽。除恶务尽，斩草除根，气出道，气盛生事。待人处事，温良俭恭，至诚无息，暗示无欺。二六慎独，时刻战经，见义勇为，不分物我。万类相感，以忠以诚，无欲而刚，有道而正。法效百水，一生洁清。名不伤茶，直不大。大忠至正，磊露光明。起心动念，青天白日。奉公正己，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，静以修身。鱼汤罪己，桀纣罪人。不信一说，行无偏志。视听言动，合乎中庸。无临凡界，非鸾显化。修身阐述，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，依经实践。购物淡改，不有恶心。再论人道，纲常伦理。仁孝利基，道化家庭。父慈子孝，人间美景。孝贤门第，泽民德风。曾子三行，刻竹替己。房乡整清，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，文王定省。枯竹生笋，梦中成名。百孝经文，奉为圭臬。老少皆能采衣娱亲。家有父老，鼓励为强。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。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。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枝，长枕大被。兄有弟恭，亲有裕坤。严氏家训，告诫子孙。留得后辈，家言义行。婆媳着理，妇德有事。鸡肠鸟肚，姑少不宁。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。离间兄弟，非是吉星。夫和妇顺，如虎禽射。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许有弊端，不骄寡信。有朋非亲，相视贵重。损友无情，是非不断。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，清流敌视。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弘。君人臣忠，国有真祥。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人秉德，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以
路复兴。晏子春秋其心明鉴，屈原胆诚不污德品。正歌待旦，精进不懈。犯言直谏，唐有魏征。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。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凛冽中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。纤尘不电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，千古常在。星斗为我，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推道训俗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字诀，所呼亦成。孟子信善，事端之花。新北义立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义与道。自大自刚，自妙自灵。苏武困服，历19载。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。饮血吞毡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。急功近瘁，只求全宗。忠臣义守，令臣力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，泣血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享人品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，合同印证。奈何已是，独忠一心。公常仔细，八卦如会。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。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。后人仰瞻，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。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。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一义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。丝毫不苟，练发言行。是切或磋，砥砺琢磨。是读八邪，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立德立贫。真谛妙理，金笔垂世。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伏谋真经，日日持诵。主敬传承，必有感应。前心跪拜，慈念观心。忠
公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字不生，魔当不入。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。遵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远者积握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前诵至此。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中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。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登。轻灾勿忽，时刻守。一刻再刻，三刻，四刻，五刻，六刻，七刻，八刻，九刻，十刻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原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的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罩子遮日月，头顶深楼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网络不顺会中断。希望天兵护云去腾空，十方希望天兵复活见。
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两大归家到三王弥勒尊。父王敕令稷下生，收服南园归正宗。往而造下真言咒，朝下当了大藏经。因而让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神念一遍，神只念3遍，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朝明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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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天恩师德，感谢点传师领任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，谢谢。感恩啊，感恩前贤慈悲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各位护理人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晚安，晚安，领任晚安，各位领任晚安哦，各位领任晚安，各位坛主，各位领任晚安，再见喽。好，拜拜。